MIT TG100绑线器扎线枪，专用于电线里线扎线使用，操作简单快速，比一般手绑更紧固，扳机顺滑好压。特殊机关设计，可拉紧束线带，使其不易松动。使用时只需将束带先绑上，将束带尾巴放入扎线枪中，来回压下扳机，即可进行绑线。即使是不同长度、粗细的电线，使用扎线枪绑线，即可轻松绑线，紧密固定，不易脱落。